请问野生大熊猫也是一夫一妻制的吗？大熊猫不是一夫一妻制的，因为雌性大熊猫和雄性大熊猫它参与的那个繁殖是不同的。雄性大熊猫每年都可以参与到这个繁殖活动当中来，但是雌性大熊猫的话就涉及一个带幼崽、抚育幼崽的一个事情，它只有在幼崽离开了自己之后，才会加入到下一轮的繁殖。在每年的春季的时候，我们的雄性大熊猫找到一个雌性大熊猫之后，它会把它赶到一棵树上去，然后在树下蹲守，直到这个雌性大熊猫精疲力尽，愿意下来跟它就是参与繁殖。但是这个时候呢，有可能也有其他的雄性加入进来，那么这个时候就会产生一种模式，有点像人类的比武招亲，就是几只雄性大熊猫在树下进行打架争夺与这个雌性大熊猫进行交配的这个机会。